有小孩吃巧肚，身体打趣买布，买了布打了醋，混沌困境一抓兔，大布和撒醋，圣殿巨巨银河兔，飞林鹰跑兔，撒了醋是的火。伦敦玛丽莲买了细胞素妈妈，莫斯科的夫斯基爱上牛肉面疙瘩，各种颜色的皮肤，各种颜色的头发，嘴里念的说的开始流行中国话。多少年我们苦练英文发音和文法，这几年换他们卷着舌头学，皮上去肉的变化，平民仄仄平民仄，好聪明的。伦敦玛丽莲买了细胞素妈妈，莫斯科的布斯基爱上牛肉面疙瘩。伦敦玛丽莲买了只细胞素妈妈，莫斯科的布斯基爱上牛肉面疙瘩。